公安和平分局小白楼派出所的民警接到群众报警说，看到一位老人坐在路边，好像是摔伤了。在接到报警之后，民警立刻赶往现场。我也找不着了。到了现场以后，发现有个老大爷坐在边道上，浑身都是泥土，而且脸上有伤痕。我现在我刚要起来，要活动我都起不来。谁的电话都没记着，我有一个手机。我问您家里有人吗？没人。当时啊，这大爷好像记忆有点瞬间的丧失。我问他妈，这个自己也说话也比较，恍惚，啊，第一下就是问那电话他也不知道，最后问那个这住址，想了半天想不起来，正好有个邻居过来，啊，大爷是你，哎，大爷想起来了，咱倒没有，我两个算你回家还是给。啊，没事，我跟家您老伴儿可能出来的不一定。您认识这位？我们一个院的。一个院儿，知道他住几零几吗？啊，知道他住几单元几零几吗？我知道。啊，你这是哪破的吗？送去医院。对不起啊，这个别喊我，你要是基础病出来，这么大岁数摔跤。对呀，对呀，要不去医院看看吧。我买早点来了。那您儿子，要不给您儿子打电话让他过来。我这电话我这也没有，不住在一起。要你就送到我这小区门口就行，我邻居就给我送上去。哎，送到小区门口是吧？啊，对。那您上车吧。你现在我要一线。确实没事啊。没事，你上车，我这块这没事没事。啊，慢点。给。挪一点啊，好嘞，我关门了啊，你看着啊。你不代表你讲给咱。这人说的，这是有好心人。你万一那地方没周围没人，对，就是这儿是前面是吧？出于安全考虑，民警还是决定把老人送上楼，同时还联系上了老人的儿子。大爷在那个制高点。吃完早点在马路上这儿摔一跤以后，人家那个过路群众报警。你看他大爷说自己没事儿，我建议你回来给大爷到医院给照个片子，因为他摔脸上了，知道吗？没有吗？酒精岁数大了啊。我们以前也遇到那种情况，这个老人自己的任何的信息都忘记了。通过这起警情，我也提个小建议，子女如果工作繁忙不在老人身边，就是老人独居在家，最好还是给老人身上啊留个小便签，上面写上家庭住址，还有电话号码。